就在宁后县龙山会议，他这个中国干部开会，现在只剩我一个。我以前做的，你看我一路走北子，唱革命歌，迎接死亡，就是从明清压下来，到这个监狱，我写着刚才的英文是为人民、为真理而奋斗。I will die for the people. That's as I live for the people。 我说这个就是我交代，我在我的墓志铭上要把这句话上去。我们的事业是光荣壮丽，我们要做新时代的奋斗者。